是要加油。洗了市区几十年，战神男主也已经用不无耐性，因为伊伫中岛的时阵，准备等于处理的路上，和这台轿车内面的阿婆砸来讨钱。然后就把我拦下来，就说他们没有钱了，然后没有钱加油，然后希望我可以给他们一些钱，这样几百块。然后我想说给钱好像也不是很好的办法，所以就请他们跟在我后面车的后面，然后我带他们去加油站。然后就跟着跟着，然后他们就不见了。然后就在下再隔没几个路口，然后又看到那一台车，那时候就觉得很奇怪啊。然后想说就用手机把它录下来。经过几十分钟，头前的车辆总算是愿意入去加油站。男主摕着手机啊落车，这对翁仔某是一直皮皮喘，连话拢讲袂好。你是真的要加还是？要欠一百了，讲。哈？要欠一百了，讲。会再欠吗？我再提过。加三万。但是男主嘛是提钱，但因斗三工，等伊斗处理了后，伊愈想愈唔对，将影片传去伫网络，马上就有网友指认这对翁仔某，妈妈伫路边砸车讨钱，是让男主感觉无奈。我觉得重点不是在那个钱诶，是觉得不应该，就是用这样子的方式去赚取这样子的钱。无钱嘛，唔是安尼吧，想无道理个吧。为了避免这种代志继续发生，草屯分局也提出呼吁。我们建议民众，如果说遇到像类似这种拦车要借钱加油的状况的时候，我们先打110报案，然后先请警方先行过滤之后，然后民众如果说这个诈骗，他如果是一个诈骗的行为的话，他心里有鬼，他就自然先行离开啊，所以说我们一方面也可以保护我们本身的安全，一方面可以过滤一些不法之徒，他有机可乘。有真侪网友嘛表示，就是有这种利用别人同情心的方式骗钱，可能影响到社会，让愈来愈侪人是无愿意主动帮助别人。我觉得他们都是在滥用，就是平常人的好心啊。记者张伟雄采访报道。